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小珍姐西卡这个频道。天气呢变得越来越热了，我们的衣服呢也穿得比较轻薄，越来越少了。那么当衣服不够的时候呢，就需要饰品来凑。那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一支长影片，来看看2025年春夏到底流行哪一些饰品，给我们的日常穿搭呢可以增加一点小小的乐趣。好消息是呢，今年流行的饰品呢都不贵，30美金就可以轻松拥有了，大家一定要看到最后哦。老规矩，所有能够买的单品链接我都会放到 YouTube 的信息栏里面，大家只要点击摸更多就可以进去拿链接了。我是小珍杰西卡，记得订阅这个频道，也请大家多多点赞和留言。我也开通了 Facebook 和 WeChat 的私密购物群，在群里面呢，我会第一时间分享我的同款以及相关更多更好的折扣，等你来玩。那我们就开始了。天气呢越来越热了，我们都会穿这样的短袖啊，或者是无袖的衣服。那手臂空空呢就不是很好看，很多女生呢都会在手腕上戴上细细的手链，蛮精巧的。不过呢，今年呢不是很流行这样细细的手链，更流行的是有存在感、非常时髦的大手镯，轮廓感很强，一戴上呢就能够成为穿搭的焦点。尤其和柔软的面料搭配在一起，有一种刚柔并济的美感。我们来看看2025年春夏时装秀上各个品牌给出的示范吧。首先呢，就是我超爱的 Saint Laurent 圣罗兰，秀场上模特都戴起了金色大手镯，而且呢是两个手都戴上的，自带一种优雅又硬朗的张力，和中性风格的西装夹克相辅相成，整体气质呢更加自信从容。Emporio Armani 秀场模特也是多个手镯叠戴，不过他们是单手戴，时髦轻盈。手镯颜色和衣服颜色接近，更有整体感。仙女品牌 Zimmermann 模特儿戴的手镯呢，就不是常见的那种款式了，而是有一点点波浪形的，很有女性的柔美气质。双手都戴上3个，给棕色裙子增加了亮点。大手镯呢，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可以帮助显瘦。如果你本来手腕呢就比较纤细的话，戴上大手镯能够形成对比感，更显瘦。而手腕偏粗的朋友呢也没关系，戴大手镯就能够自然弱化线条，达到视觉平衡。而且大手镯也不挑年纪，比较年轻的妹子戴时髦有趣，稍微年长一点的姐姐啊，或者是奶奶辈，则有一种权威感，超有气场的。担心自己 hold 不住的朋友呢没关系，其实日常呢我们就戴一个有存在感的稍微宽一点的手镯就可以了。这样的手镯呢有建筑的美感，尤其当穿搭比较简洁的时候，能够起到画龙点睛的作用。除此之外，把它戴在长袖衣服外也不错，让衬衫、西装这样的基本款不会那么无聊和单调，有一种珠宝的华丽感。还可以把手镯戴到手肘上，很别致，回头率超高的。其实呢，相对于金属手镯，今年更流行的是树脂大手镯。多个叠戴，温暖复古，很有个性。这样的树脂手镯还可以和金属手镯叠戴，两种材质互相碰撞，形成冲突的美感。说到这里我突然想起来其实我在20年前就很喜欢戴这种大手镯，请看我当年的照片，也是3个叠戴，哇，时髦的不要不要的。今年呢，我确实也入了一套树脂大手镯，就是我手上这套，其实是3个来着啦，是来自 Zara 的。不过很可惜我这个配色呢已经告罄了，但是呢他们也有一些其他的配色，我觉得也蛮值得买的。比如说这一套，它呢是深棕色、浅棕色和红色拼在一起，配色很复古，35美金。Zara 家呢还有一个手镯是金属和木质拼接的，蛮特别的，还有一点波西米亚风情，35美金。Mango 呢有一个金色手镯不错，金色嘛很温暖复古，而且它是3圈的设计，有层次感。开口手镯戴起来更轻松，35美金入。说完手镯呢，就要说说项链了。那前2年呢，非常流行那种大金链或者是多根金色的链条叠戴在一起给平淡的春夏穿搭呢增加了不少亮点。不过呢，今年春夏更流行的就是串珠项链。各种材质、大小和颜色的珠珠呢，有趣的搭配在一起，自带一种不刻意的感觉，让穿搭看起来更有生活气息，也蛮有春夏的氛围感的。那说到这里，大家肯定会摇头了，串珠项链不是我们小时候戴的吗？好小孩子气啊！
其实不是这样的，今年流行的串珠项链呢，它的颜色会更高级，而且材质也很天然，戴上呢非常有质感。我们来看看 Ralph Lauren 秀场，模特呢戴上了长长的串珠项链，有趣又松弛，但是依然显得很有钱。Saint Laurent 秀场上呢，模特戴的串珠项链尺寸更大，颜色更重，风格呢更夸张，很有力量感。日常生活中呢，其实我们单独戴一根短的串珠项链就不错。无论是单色、纯色，细一点、粗一点都蛮好看的，也可以试试看叠戴啊，包括和金属项链或者是和珍珠项链戴在一起都可以。不同的材质能够呈现出有趣丰富的视觉效果。尺寸大一点的这种串珠项链呢，和刚刚分享过的大手镯其实是绝配，戴在一起呢就很有风格感。不过这个时候要注意哦，衣服呢最好穿的稍微简单一点，让配饰成为主角。那如果实在不知道怎么样戴这种串珠项链呢？没关系，人人都有一件白衬衫吧，可以拿出来。这时候呢，就可以配上一根纯色的串珠项链。串珠的自然风格感能够削弱衬衫的行政感，全身造型呢也会显得更加随性松弛。而人人都有的白背心、白 T 和串珠项链呢也是绝配，项链长度正好和衣服领口匹配，给基本款穿搭增加了不少乐趣。相比之下呢，其实我更喜欢那种长一点的串珠项链，尤其搭配白衬衫，我觉得更适合轻熟女，很知性优雅的。那来推荐几款吧。首先呢，就是法国品牌 Cézanne， 他们家今年出了好几款短的串珠项链，珠子呢尺寸都比较大一点，很有存在感。我特别喜欢这个红棕色，很复古，95美金。对了，这里也插一句啊 ，Cézanne 家的首饰呢品质相当不错。英国的凯特王妃呢就经常戴他家的耳环，我也去实体店里面看过他们家首饰的质量，我觉得是值得入的。英国品牌米索玛呢也有一根比较细的串珠项链，我蛮喜欢的，是绿色的孔雀石，生机勃勃的，而且呢是深深浅浅不一样的绿色，更生动。搭配这个手拉手的金属设计，蛮摩登的，135英镑。叠戴呢更好看一点。同款还有白色的托帕石，更加清爽。苏叶呢也有一根细细的串珠项链，蛮不错的。它呢是由天然珍珠母贝、黑玛瑙和虎眼石组成，925银，厚度18K 金，材质不错，108美金。都看到这里了，如果还没有关注小镇杰西卡的朋友呢，记得动动手指，打开小铃铛，关注我，就可以看到我随时的更新了。那我们就接着往下说。今年呢，还有一个很流行的配饰，那就是腰链，简直就是梦回90年代。我们来欣赏一下那个时候 Chanel 的秀场，人、衣服和腰链都好美啊。那今年呢 Chanel 秀场上呢也出现了很多次的腰链，精细小巧，点缀在腰上，还蛮性感的。Miu Miu 作为爆款制造机，秀场上呢大量出现了腰链，而且都是2根以上叠戴。说实话，看得我有点头晕。外套上呢也是多根腰链叠戴，一般人呢感觉真的 hold 不住。Chloe 秀场也有腰链，巧妙融合了 logo， 获得了很多好评。其实啊，我们日常生活中呢，就选一根比较简单的腰链就非常的好看了。比如说呢，一条针织裙加上金属腰链点缀，让整体造型呢变得更有层次感，有看点。而且视觉上呢，腰线立刻变得更清晰，还能够显高显瘦。加在西装上，可以给中性风格的西装增加几分女性化气质，还能够打造纤细的腰身。牛仔裤上也可以加腰链啊，那就是典型的千禧年风格的穿搭了。有这个身材的朋友啊，千万不要错过了。腰链呢，比起我们常见的耳环啊、项链啊、戒指啊等等，不是那么常见，但是一出场呢就很吸睛。另外啊，会佩戴腰链的人呢，往往会给人一种他真的很懂穿搭、很有 sense 的感觉。那我自己呢，今年也入了一根腰链，我之前跟大家分享过，是来自 Zara 的。它的设计呢就比较偏轻松自然一点，可惜这一根告轻了。不过 Zara 呢还有一根金属的腰链，我蛮喜欢的，是纯金色的，既可以当腰链，也可以当做项链，多种戴法，39美金。Mango 呢也有一根腰链不错，是银色的，尺寸稍微大一点，很有存在感，非常的酷。模特呢是叠戴了一根皮质腰带，很有型，79美金。
最后一个2025年流行的饰品，大家肯定也想不到，那就是胸针。胸针呢，一般来讲都会被很多人认为比较老气，而且是更适合秋冬的单品。怎么会现在春夏流行胸针呢？你还真别说，今年的春夏 T 台上呢，很多品牌的秀场都出现了胸针的身影。首先呢，我们就来看一下 Bottega Veneta。2025年春夏秀场上呢，设计师在多个 look 里都用到了一枚青蛙胸针，搭配在衣服的腰部、胸口和领口上，很有意思，也蛮别致的。Lacoste 秀场呢也出现了胸针，和休闲运动风格单品搭配在一起，别有风味。胸针呢有一个好处啊，就是它不像耳环啊、戒指啊、项链，它的戴法呢是很固定的。胸针的戴法千变万化，想戴在哪里都可以，非常的灵活。这一点呢，也是我自己很偏爱胸针的原因。首先，我们来看看女强人，她们呢喜欢戴在靠肩膀的位置，这种戴法呢气场全开，让人挪不开眼睛。而且胸针本身呢就自带含义嘛，所以你戴上它出席不同的场合呢，可以暗暗表达你的意思。那最著名的呢就莫过于前美国国务卿阿尔布莱特，甚至出了一本书 Read My Pin 来介绍自己在不同场合戴不同胸针的含义。当然啦，胸针最经典的戴法肯定就是戴在胸前了，胸针嘛，顾名思义。搭配纯色单品的时候，一枚胸针能够瞬间打破沉闷，让整体呢更灵动，更有故事感。如果担心这种传统的珍珠戴法还是太老气的话呢，那接着呢我就给大家分享几个比较有趣也更年轻的胸针戴法。比如说呢，穿衬衫的时候，可以把衬衫的领口都系起来，在领口中间呢加上一枚胸针，有点俏皮的。无论是一朵小花还是一个小贝壳，胸针呢带着独特的设计语言，能够体现个人喜好，也给穿搭带来细腻的个性化表达。衬衫袖子这里也可以别个胸针啊，好别致啊，让人眼前一亮。我最近呢还看到有博主啊，把胸针戴在了西装纽扣的位置，简洁大气。我准备一键复制一下。还可以多个胸针戴在一起，就像一排大纽扣，好有创意啊。丝巾上呢也可以戴胸针，一秒增加华丽感。不过大家要注意因为胸针本身呢它是有一点重量的，而且是一根针嘛，不是所有的衣服都适合的，尤其是春夏的衣服，比如说丝质啊或者比较轻薄的衣服就不行因为容易破坏衣服的面料和整体的造型感。那一般来讲呢，轻薄的针织衫或者是西装问题不是很大，大家呢也可以在边角的地方用这个别针呢穿过去测试一下再决定，千万不要弄坏了衣服。那我自己呢是胸针的狂热爱好者，我最喜欢的是这一枚猫头鹰胸针是我在纽约大都会博物馆的 gift shop 里面买的。当然了，这个我买了很多年了，现在买不到了。但是呢，这个博物馆的 gift shop 很好逛经常有好看的胸针。我也给大家找到一枚，这朵呢是花朵状的，施华洛世奇水晶加上淡水珍珠，设计很精巧，尺寸呢也蛮适中的，很容易戴好看，$95。我喜欢的洛杉矶小众品牌 Heaven Mayhem 也有一枚胸针，我特别的喜欢，不规则曲线形状，很大气，但是呢又不会咄咄逼人，银色款酷酷的，很时髦。同款的还有一个金色，更加复古一点，也是$95。好了，一口气分享了4个2025年饰品的流行趋势，我来给大家总结一下。首先第一呢，就是这样的大手镯，无论是单独戴或者是叠戴都很好看，金属和树脂都可以。第二呢，就是串珠项链，自带一种随性的春夏氛围感。第三呢，则是腰链，很复古。最后一个呢，就是胸针，大家不妨发挥创意用胸针呢，把自己的衣服打造出独一无二的风格感来。当然了，跟之前所有介绍流行趋势的影片一样我每次做这样的影片呢，都会不厌其烦说一下并不是盲目要鼓吹去追赶流行我是觉得不妨了解一下，大家买东西的时候呢，也可以留一个心眼。衣橱里面呢，还是保证有70%到80%的经典款，经常穿的衣服。那每一季呢，可以适当补充一点点当季的流行款，也给我们的日常穿搭呢增加一点点新意，生活呢也变得更加有意思一点。希望大家喜欢这支影片，如果喜欢的话呢，也记得给我点一个赞吧。如果还没有关注小镇杰西卡的朋友呢，记得动动手指，打开小铃铛，关注我，就可以看到我随时的更新了。
如果还没有加入我的 Facebook 和 WeChat 的私密购物群的朋友呢，也记得去描述框里面拿入群的方式哦，在里面呢，我会第一时间分享我的同款以及相关更多更好的折扣，等你来玩。那我们就下次见了，拜拜。